这什么药啊？退烧药啊。这药咋没名呢？这药啊？哎，它就这样的，老好使了，你就吃吧，偏方。你偏方？你快给我拿走吧！你这给我上上偏，我就一个高烧，给我什么偏方？这药连名都没有。我每次就吃这个，老好使了。我不吃，拿走。那你不吃药，你打针呢？打针生疼的不打。那我还有个办法，你等我一会儿。啥呀？喝点酒就好了。哎，你疯了，周逸轩呐！我高烧了，这啥玩意？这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啊，不是，你喝这个酒，喝完了你就出汗，出出汗就好了。然后你喝完了，你剩点牛肉给你擦擦后背，行不？喝吧，我给你打去。你快别气我，你赶紧拿走。你这么冷呢？你要你干往那啥呀？边点。你要干啥呀？我躺下，我冷。别传染你，你快起来。我往哪起呀？我冷了，快点的。哎呦喂，你可起来！咋的了？那怎么感冒还不让进人儿？